其实到时候啊，我们也会送你们圣诞礼物，所以你们圣诞节前后啊，或下礼拜，你们就密切注意我们的官网或是 Facebook， 看我们要送你们什么这样。那 Teasback 跟圣诞节以前都没有写这样的歌，是因为觉得圣诞节跟我们没有关系，因为我们是很暗黑的乐团。对，所以对之类的，所以今年就是突然想说我们都没有写自己的一些节庆的歌曲，所以刚好就趁这个机会就写一首圣诞歌。那就是我自己写完就觉得这么光明的歌词是我写的吗？是这样的意思的。 OK， 希望大家会喜欢。那所以我们也特地带了这个很像火腿一样的被斩杀的鹿头来这边，一举数得，一箭双雕，就是同时可以跟这个舞台互相回应。另外一个就是它是我们圣诞节的祭品。好，这首歌叫 Christmas Tingle。